画家沙台风逐渐远离台湾，中央气象署23号上午8点半解除陆上台风警报。不过，台中市长卢秀燕表示，因为台风外围环流依然很大，市府3级灾害应变中心暂时不解除，提醒市民，台风尾近仍然可能带来强风大雨，尤其是上山或是下海活动，务必要多加注意，以防发生危险。画家沙台风逐渐远离台湾，中央气象署23日上午8点30分解除陆上台风警报，但台中市区上午仍降下间歇性阵雨。市长卢秀燕指出，虽然台风没有登陆，而且台湾已经脱离暴风圈，不过台风外围环流仍相当广大，因此市府3级灾害应变中心暂不解编，持续观察天气变化。气象署已经在今天早上8点半解除了强台画家沙它的台风警报。不过呢，我今天早上有指示本府我们的3级台中市政府的3级应变中心暂时不要解除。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台风非常的大，外围环流很大。虽然它没有直接登陆台湾，但是它的外围环流，同时它现在已经台湾已经脱离它的这个暴风圈，但是呢，它的外围环流太大了市长进一步说明，台风尾近可能在局部地区带来强风豪雨，市府必须提高警戒，来确保市民安全。也提醒市民朋友，如果计划进行登山溪谷或海边相关活动，务必提高警觉，避免因台风外围环流所造成的危险。所以早上我看到的气象资料它有很多的这个云系都还在台湾各地的上空，所以大家可以发现昨天这个台风接近台湾的时候台中没下雨，今天反而在下雨那也因此呢，我们担心台风它后面的这个尾劲太强，那以至于造成包括这个强风或者是比较大的雨势那也因此呢，我今天早上指示本府的3级应变中心暂时不要解除根据气象署预报，花莲、台东和屏东等山区仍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发生几率，其中花东、台中山区、高雄及宜兰山区更可能出现超大豪雨。气象署呼吁各地民众持续注意天气变化，落实防灾准备。市府也表示，将持续掌握降雨状况，必要时启动相关防灾应变措施，来确保市民的生命财产安全。记者杨宗环台中采访报道。